来一筷子试试，满满一筷子料。先来口毛肚，哇塞，香麻了，各位！大家好，我是素米同学，提前祝大家端午安康。今天打卡一家，朋友推荐了好多次的重庆火锅，一起去拿味儿吧。走着，馋嘴猴，你好，2位，这儿还有一个单独的夹，这个是菜品，一小碟一小碟的。这个面大家都懂的，这也是一个家，这个是鸳鸯锅，全红45，鸳鸯38，中辣全红锅，祝大家生活红红火火。菜品看一下，豆干、蟹柳、爆辣牛肉、鸡爪、午餐肉、百叶、牛肉香菜、肥肠、腰花。今天我选择油碟，蒜泥、葱花和盐碎。如果说你口重的话，加点盐，搞里头，全部搞里头。今天来个5吃，一锅烩，肥肠。腰花，等锅起来就能吃了。等锅开抽一下奖。前几天在大同拍了一个刀削面，现在是邀请我的好朋友，你说停，先抽冰箱贴。这个是我的粉丝 Slisons， 恭喜你获得冰箱贴。接下来抽佛小笨，你说停我就停。这个叫什么？恭喜我的朋友，再次恭喜2位，我会私信你们的。接下来我就接着吃了。来一筷子蟹料，先来个原味的尝尝，看看锅底怎么样。哇，香，是真的香，这就是四川的味道，香麻辣，很过瘾。这次给大家蘸点油碟，香味更加的浓郁，刚好也把那个过度的辣味给大家遮下去了。尝尝这个豆干，来吧，老几位。口感依然是那么经典，韧劲儿、筋道、嚼劲儿。再来一杯，建议大家直接上2杯，这样看上去是不是就对了？来个腰花尝尝，有没有喜欢吃腰花的？就是这个味儿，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。QQ 弹的肥肠，里边还保留着油脂，肥肠很新鲜，没有多余的腥味儿。再来一个肥肠 ，QQ 弹有嚼劲，豆干。它肥肠的那种嚼劲程度和这个豆干的嚼劲程度有的一拼，但是肥肠的口感不会给人一种加深的口感。吊龙、辣牛肉、牛肉丸子香菜、百叶、午餐肉，来一筷子试试，满满一筷子料。先来口毛肚，哇塞，上面还有个肥肠。香麻了，各位！再尝尝吊龙和毛肚的结合，牛肉很嫩，毛肚脆爽，麻辣牛肉。哇，这个麻辣牛肉的味儿只给啊，吞咽那一下，整个喉咙充满了炽热。有人喜欢吃午餐肉吗？午餐肉必须得吃火锅才香呀！香麻了，香麻了！哇，牛肉丸子，午餐肉，再来一勺牛肉 ，Double Q， 香的我都词穷了。牛肉，其实牛肉多煮一会儿，咬上去也挺好吃的，有嚼劲儿，正常丸子大小。牛肉丸子听说有点香甜的口感 ，Q 弹，嫩滑。带香菜，这个牛肉丸子真的挺棒的。礼拜5中午喜欢吃火锅的人不少呀。夹菜腰片和肥肠头，加了一个笋和黑豆面筋，复购了牛肉丸子，又加了一份川粉，统统给它搞里头，接着造，漂亮！这筷子一看就用了30年了。